啊，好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你们可以，这个很多人不要麻烦他的儿女嘛。哎，真的很贵啊，突然间死的话哈，你知道吗？死人是不会起来了，他不知道后面的人在跟他筹钱呢。啊，大概20000多，22000吧，21000，还有一个另外一个 package 3天的是16000啊，5天的就22000啊，啊，包100个人吃了，3个师傅啊，啊，现在有这样子了，啊，这些只是后面的工作，真正的呢，我们人死，照理说是12个小时，最好18个小时不要碰它，那这是不可能的事情，绝对不可能的。8个小时更不可能了，4个小时也不可能，2个小时还有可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人要死的时候啊，只要你碰它，它会痛，它一定会痛。啊，神识还没有完全离开，还在，只是它没有办法跟你们说话。你们也应该试过，在睡觉的时候呢，听到你的孩子啊，妈妈去做工啦，但开不了口，我们。很沉，那个叫什么？沉睡了，睡得很沉了、啊。有一些人，你知道小偷啊，懂吗？小偷，小偷偷东西，去人家家偷东西，选择几点？啊？2点啊？你们都做过小偷，都很熟啊啊？对，2点，2、3点，为什么？人睡到最死。小偷有读书的，啊，他有 study 的，有 take course 的。3、4点之后呢，他去，啊，你睡到死死，好不好？其实很好，你睡到那个时候就是你呀、啊、养肝的时候，啊，所以早睡是很好的。早睡的话，我们的气血啊都会很好。一个人倒霉，我的经验，10个倒霉的人呐、啊，你问他晚上几点睡，都是睡不着的。所以啊。以此类推，要好运要多睡，但不是天天睡不做工了、啊，吃了又睡，吃了又睡，吃了又睡，那个不是了，那个是猪，是吧？不是，是睡足够。啊，睡的时候呢，如果好命啊，好命的话，下午的时候呢，睡一点点是好的，好命的话。所以为什么我告诉我家人我是最苦命的，啊，2、3点都没有办法睡，为什么呢？在做这些报告啊，今天这些啊，对你们来说很容易啊，啊，你们给我们的资料，我们要放上去，然后要算，而且还不收钱，啊，说实话，之后我们会叫你买一些东西，那些东西在此保证是一定是你所需要的，那里面的成分一定是有赚一点钱，不赚钱3万块一个月的物租。2层楼，中国人说那就黄了，新加坡人说倒了，啊，所以我们要说得很清楚。但是你不需要的这个东西，我们绝对不会介绍。所以有些人看了，哎，为什么师傅没有介绍我东西？嗯，啊，没有介绍。还有，如果已经来了3次了，啊，我们就不再接受了，因为每一次问2个问题。3次应该问6个问题了，那再来就怪了。除非我是想学啊，那可以来。所以这里每个人都有一个人问6个问题嘛，啊，这是很公平了，很公平的。而且要建议大家，要问就要信，啊，要问就要相信。就像我们要去基督教、天主教，要去那边祈愿，要相信，你不要怀疑，也不要去批判任何宗教，这罪过很大的。就像佛教，绝对不会去说啊，基督教怎么样，基督教也不可以说佛教讲，都是一样为人民的，都是一样为人民的，啊，不可以去说。说到宗教的话呢，那是毁谤，那毁谤的话会下地狱，啊，这些要记住啊。旁边没得看 ，OK， 好，今天呢，好，这个是
73岁，四五年了。问的是健康和财气，在这里就可以看到，73岁还要问健康和财气。还要问财气啊，多少才算够？哎，我真担心啊，如果中100万怎么办？忽然间就是百万，会笑的啊 ，happy 啊！啊，我前几天啊中了一万五，啊，为什么15000和17000？因为我没有去拿，叫朋友去拿，然后给他小费，因为他站在那边不走啊，而给我朋友小费，没有空去拿，中马票都没空去拿，然后中了，我就把纸放在我的房间，然后忘了，然后我朋友跟我说你是不是中了，我说是，啊，那买政治嘛，然后就中了一点点，中了10000多。那哎，你帮我去我的 office， 在 table， 你跟我拿。他说10000多块你放在 table， 突然间觉得没什么，啊，突然间自己觉得没什么，还是开政治的，啊，那你们慢慢想了，15万会是买多少？啊，不一样，250那种啊，慢慢去想，啊，为什么呢？我觉得我为什么会中呢？因为我每次做法会嘛，每次做法会呢，念愿文的时候我没念的，啊，我弟子今天在黄财神面前什么哈，我没有念，我就在上个礼拜我就念了。啊，我就念，念了之后跟着一起念，念了就中了。那么，前三个礼拜不是有人拿吃的给我们吃吗？他也是中头奖。啊，然后接下来一直有人一直中了，那来这里就是要中马票。那你麻烦你们，麻烦你们叫那些乞丐来啊。世上没有穷人呐，啊，迷信嘛，根本不可能。啊，信心有了，心情好了，要什么有什么。所以先把多余的东西丢掉，懂吗？把心里面多余的 throw away 丢掉，那新的东西才可以进来。我们心里面全部那些啊什么啦，老公每次不回家啦，孩子不听话啦，什么一大家还全部都丢掉。啊，放松一点，那财就自然而然来了。这个黄色的一只一只，那个叫做黄财神传法人。我建议大家做黄财神传法人。啊，就是由我们把法传给你，有，然后以后你是黄财神传法人，你就可以把法传给另外一个人，一定要传，但是不可以收钱，中间不可以搞小动啊。然后成为黄财神传法人，你就可以拿这个黄财神的纸，啊，折圆起来放在那个莲花。有一次，我看到啊，我的顾客在这边放了一张黄色纸。我问他你是不是传法人？他说不是。我马上跟他拿起来，然后就在这边啊传法给他。传了之后呢，试了就马上放在这里，才可以传法人。一定要记住啊。那么怎么样做传法人很容易啊，不用钱的，我们读你跟着念就好了啊。黄财神传法人，好，这个是一号啊，你要记住你是一号。你这个运啊，大家要学习啊。73岁是一个好命人啊，啊，多7年呢，就是古来稀呀，啊，多七年，80岁的人，
啊，八十岁，你只要能够活到八十岁，哪怕你是没有修行，来世继续做人，啊，这是因为啊，要活到八十，是前世修了很大的福啊，很大，那今世才能够，啊，活到八十，要不然活到十八都难了，啊。而且千万不能够是枪毙死的、刑罚死的，啊，那些呢要投胎啊就难了，哦，那些要投胎就很难，啊，你知道那些在监狱有时候不是有听过吗？人家逃吗？逃狱吗？逃狱以后呢，他死后还是回到监狱做小强。啊，死了又做小强，而且特别安排到监狱里面做小强。好，现行偏财星运，这个运啊，现在在走的一个运叫做偏财星运。现在你的运啊，你的命盘无水不生财，你问财，命盘没有水，所以不生财，跟你们没有关系。你们的命盘有水，是不代表会生财？不是的，不是的啊，是你而已哦，是你本身自己而已，因为你的财属木的，生木的要靠水，所以你的财有可能是属火的，啊 ，YouTube 的财呢有可能是属金的，啊，不知道，要看你的财是属什么，所以他的财是属木的，属木的，所以我们就说啊，在你的命盘无水啊，没有水不生财。反正呢，现在走的是乙木运，乙木现在走的是乙木的运势。那么这个求气取求气的话，如果我们说财气财气，你要求气呀，你一定要取什么呢？取蓝色，多穿蓝色、灰色，对你就比较好。在家中西南方设置一个摆设一个那个水位啊，还有放一些吉祥物，这样对你的财就有帮助。所以大家要记住，要求财不难，找什么？一定要找你们的家里的财位，在家里的财位要摆一些东西啊。健康方面呢，在这几年你要多注意你的头部和胃肠胃，尤其是你的肝啊，肝是很重要的啊，这是建立你的。所以大家要懂得怎么样去理解这个八字，而且八字里面大多我们用来做参考资料的是命宫，你们现在手上有的命盘啊，啊，这个命宫就是你们出世时间，比如他八月二十，对不对？两点十五分，这个两点十五分，啊的左边，这个叫命宫，啊，这叫命宫。命宫最好不要被冲，命宫就像是我们人的心脏一样，很重要的，啊，所以命宫最好不要被冲。你的命宫是什么？好像他的命宫是甲申，那么老虎年来的时候你要注意啊，命宫被冲，好运一场空，什么好运都是假的了。我们也叫避年，为什么年你们不可以做生日？冲命宫的时候不要做生日，这个命宫，所以你们自己要看你们的命宫是什么，一定要学，学会看自己的命宫。学看八字有一个好处，能帮助很多人，很多朋友。但是啊，一个人的八字啊，如果你们肯修，肯好好的做修行，八字定不了你的。啊，八字注定你一辈子要穷，你也穷不了。啊，
我就有看过那些非修行修得非常好的，